高顺开关无法正常启动，怎么解决？大家好，我是朱表哥，今天一条视频教会大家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们先启动看看电机的情况，正转达米一切正常，反转有电流声，但轮子无法转动。像刚才这个问题呢，可以直接判定为是开关的问题，无需更换开关，是里边的接触面生了锈，咱们自己取下来，把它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我们拆开看看。很明显可以看到它的接触点上面已经长满了锈，拿个美工刀把锈刮干净就可以了。装压盖的时候一定要把压盖压平按住。现在接通电源看看修复效果，正转没有问题，反转也可以转，完美解决问题。像我身边这台机器它都是不用切换皮带的，往左边正常连米，往右边粉碎。这台机器呢，一机多用，省时省事儿省人工。接下来给大家现场演示一遍。想了解更多维修知识，关注我，选对龙机不翻车。